想要演一个阿童的工作，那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今天一般想讲一下医学伦理，医学伦理的主角都在这，可是假如讲了很多年，没有讲欢迎吧。今天题目叫做9.6什么什么什么2，这个缺的地方是什么？好，再下一张，再下一张。好，这个图片跟文字是没有什么关系。弟弟，好，再看下一张。弟弟来这边。那个是缺的第3了。好，543来解释一下，如果有看棒球的话，好，滚地球打到3垒，打到 error 传给2垒 cannot 再传给1垒的 pressure，543一个瞬时间的双杀，这是棒球里面的543。好，再看下一个543，台语的543是有戏杀。好，再看下一个。那另外这个962的话就是右外野手传给游击手基特，再传给捕手。我比较棒球里面讲没有这种962。我们看下一个962，下一张962倒过来就是269。因为前一阵子主任有发表的转那个决策会269，我解释一下什么叫269啊？在主治医师2年没有升，一般主治医师就要走路，叫做2。然后主治医师在6年没有升，讲师就叫做6，6年没有升，助理教授就叫做9，合称269。可是升了助理教授以后还是有事情。那如果每3年没有发表 SCI paper 年终奖金就会折半，这叫做269条款。好，请看下一张。好，看下一张。另外，269条款就说，如果受了269条款影响不符合的话，也可以选择到这个医院去服务。那这个是当时在厦门那时候盛年刚刚过世，生前有写了一个不是忙中老，沧海一声笑。不过那个厦门医院是在海沧，海沧一声笑，本来没有我，前进厦门道。好，这个厦门这个医院在厦门市海沧区新阳工业区嘉飞路123号，各位记得印象非常清楚。这是厦门长庚医院，看下一张。所以我曾经是269的那个自救会理事长，陈建勋是总干事，我整个总干事人不在，所以其实是蛮严苛的。やっぱり269が本当に厳しいですね。用日文讲比较不会那么尴尬。看下一张。另外有另外一个SCI 它的本意是那个citation index 是一个学术文章的引证系数。可是现在因为什么都要 SCI 你看下一张。所以就叫做学术表现指标 ，Scholars Credit Indicator。再看下一张，可是很重要的，它会影响我们的事业跟收入，叫做 Safe Career and Income 的 SCI。再下一张。好，那另外有 SCI 就会有效的，没有 SCI 就是苦瓜的。看下一张。好，那如果第一线的 SCI 叫做 Science。Cell， 还有另外评分的 D，impact 最高的 JID， 这是第一线。然后 S 有这个第一线，大概就可以当10大杰出中年。各位看下一张。第二线呢，等于 surgery clinical and experimental dermatology 或者 IJD， 大概也可以叫2线。还有第3线，看下一张。好，这个皮质也有 SCI 好，对，今年开始是 SCI。Cutis
然后最后一个，不管你是什么 ，I don't care what it is， 只要有 SCI 就可以，就是 SCI。看下一张。所以有 SCI 跟没有 SCI 哦，在统计上有很大的差别。P 值等于 P 等于0.008，看下一张。另外很重要的哈 ，SCI 就是 stay in Chang'an indispensable， 待在长庚不可或缺的是 SCI。看下一张。要待在这个地方要靠 SCI。看下一张。那最近比较感伤的哈，这是去年杨丽珍我们一个医师在那个开业的时候，一起去那边祝贺。那今天这边缺少一个人，他在跟开始奋斗当中。那我们大家为他祈福，为他加油，希望会是这个福报。最后一张，希望5年哦。看下一张，这个是北海道大学的校长那个当时这个政委介绍过。克拉克博士到北海道大学当校长，因为他在日本待久了，担心美国人不然会讲日文，鼓励大家，皆さん一緒に頑張ってください，大家多多加油祝大家各位虎年虎虎生风，谢谢大家。